怎么的？又护上了，又护上了，我这还没说呢，又护上了啊！你看这书信给我咬的啊？怎么弄？咬坏了，衣服咬坏了，怎么弄？啊？整天护他，护他，护他，给他买呀、啊？不，你给他买，你拿我钱包，你挣我的钱包。妈妈买。弟弟啊，你看你现在碗里有一个橘子，我想让你的碗里变成两个橘子，你怎么办？啊，怎么办？你想一想。好棒，那变成三个怎么办啊？变成三个，好棒。